新竹市长他自己在检讨新竹市的淹水的时候，包括水闸门的开关时机、汛期前的疏浚工作是否落实、排水系统及淤沙未清导致防汛功能没有发挥、抽水机故障或没有启用等等，那这些都是人为问题嘛，对不对？都可能有些可以用科技来做解决。底那个时机点，什么时间我们水闸门应该要开启，哪时候应该关闭？这个难道没有办法用科技来做解决吗？一定要到人员观测说哦，这时候应该要去开了，所以赶快去开。那我们到底现在科技能不能来弥补这些人为疏失呢？尤其啦，新竹市我是觉得就特别的讽刺。大家知道科学园区在新竹啊，他竟然说连水闸门开关的 SOP 都要来建立，但新竹市不是就是我们引以为傲的科技园区在那，还有清大、交大都在那儿啊。在推随 AI 整个的应用，哪些人为疏失是可以用科技方式来解决的？我想技术方面我们一直在精进，我们当然也是希望说水利署啊、公务局可以多多的利用这些。你是利用讯息嘛？对。可是我说科技部能不能协助我们相关的这些单位，起码说在如何让水门启闭、抽水机启闭，取代传统人工的决策或是操作。是。我见得在乎是这样。减少人为的一些，我觉得我们这个时代应该是做得到的吧？技术的层面上是有很大的这可行性啊。有可能科技部跨部会大家去做一些相关讨论。水灾的部分，水利署已经启动了一个30几亿的一个预算哦，就是水利智慧防灾的一个方案。如果你们今天前瞻预算用在这上面了，我们没有人会反对啊。但是每次都看到我们政府部门编了一大堆特别预算，在改善淹水问题，可看到每次都还是这样子逢暴雨必淹。但我知道暴雨要解决是难，没错。可是我们应该如何让更多的科技运用到这方面来？我们在防灾办公室可以把这东西，我觉得应该要当做一个重点。第一个，让讯息透明化，民众可以直接接收到讯息；第二个，就是我们自己本身在水利系统上面的智慧化。这个我觉得对台湾来说非常非常重要。